来看一项调查，这是洗手的问题。国健署公布青少年健康行为的调查报告，讲国中生甲高中生大概食物件之前，会洗手的比例无到三成，啊，变数了会洗手的有九成，啊，不过真侪人拢无用这湿布洗手。下课十分钟，怀新国中的学生紧急变数，结束了后有一件代志，学生是无袂记。用洗手巾把枕头啊撸撸的，煞嘛有学生用水冲冲的两秒结束。洗完之后要擦干，然后要用洗手乳，不能只用水。毕竟没有那个很密集的这样的一个概念，所以不会每节下课孩子都去洗手。110年青少年健康行为调查报告指出，将近93%的国中学生大概变瘦了后会洗手。但每一次洗手会用湿文的占比只有15.6%，高中学生状况也同样。而大概吃东西之前会洗手的比例，高中学生26.2%，高中生20.1%。突然有人拿零食给你？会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会跑过来洗手。会用酒精消毒。如果说比较懒去洗手的话。医师指出，打洗手嘛，就是酒精洗手，用来对付新冠和流感这些呼吸道的病有很好的效果。但是对肠胃道传染病，一定要靠水来洗。至少在病毒的部分都会有所谓的套膜在保护它们。好，那所以说不会溶于酒精，那所以说要用肥皂的特性把它们给那个冲洗掉，这样子吼。校长讲，两年外来因为疫情，学生有洗手的习惯，但未达至学科拢洗手，也来提醒。开学到今嘛，十二开始以快筛代替隔离，学生较紧甲社会的常态符合。虽然今嘛政府是无强制中昼顿的时阵用隔板，但是伫怀生游玩使用来避免传染。记者邱新志明台北报道。